开车到一半，眼前这一名黄衣男子却一直等在马路中央。车上两人第一时间还惊魂未定，驾驶急忙冲下车想和路人理论，对方却转头就跑。回头看，爱车成了这副模样，车身钣金明显凹了一个洞，一旁还有刮痕。因为他走在路中央，我扒了一下喇叭，他回头就打我车，然后那应该是用雨伞吧。那我一追男的，然后我一追他，他就跑了。警方获报到场，记下对方的特征，调阅监视器后锁定一名19岁的男子。我们去前面看一下。冲突发生在新北市三峡民生街的巷子里，日前行人走在路中央，驾驶只能慢慢开车跟在后头，后来只是按了一声喇叭提醒，对方却转头拿雨伞用力敲车，遭车主提告毁损。这条路是单线双向通行，道路宽度大约是5公尺宽，是两台车都还可以会车的宽度。当时行人呢，如果愿意靠边行走，人车都能够通过。近期礼让行人的议题引发了不少争议，行人走在路上，不管有没有违规，都成了最大，甚至还曾经出现故意慢慢走，驾驶也无可奈何，这回不愿靠边，硬是挡在车前，是否也成了无限上纲，让礼让的美意变了调？TVBS新闻王金龙、加麦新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